来乡亲啊，继续来看台中潭子的柑仔柳丁，因为大雨浪花不良，结果率比永年减5成，农民是损失惨重。地方的代表帮忙争取补助，要做农友渡难关。 这较人的这嘛无效啊，迄拢无效啦。郭志龙真无奈，因为受到顶半年小连续上大雨影响，和台中潭子地区的柑仔出现果粉不良。今日果子比去年减5成以上，就算成功结籽，不过真侪果子拢真细粒个歹看。讲细粒的咩？讲真细粒啊！是讲去5块是要安办？ 有果子农就讲，去年受到客环影响，柑仔的产量减超过6成，想要到今年煞拄到小连续落雨，和柑仔拢落来，农民损失严重。我要求我们的农委会必须要立即启动去检讨。农粮署嘛讲，除了潭子外，亲像后里、丰原嘛拢落果子进行，今摆经协调台中农改场和市府农业局安排去农场看。啊，那边台嘛要求相关单位动作要较紧的，希望在上短时间内拟定天然灾害救助金。 甲农民斗相共渡过难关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乃瑜，要教给大家2个任务。第一个，华视新闻的脸书专页，你按赞了吗？还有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，赶紧订阅起来，还要记得按赞，开启小铃铛哦。